爷去那里有个活动，高跟鞋你可以帮我买一双吗？爷爷没钱，咱们不买行吗？咱们班同学都要，你一个人啥事都不干，别说鞋我买不起。老头，高跟鞋看我的。送给你小星星，送你花一朵。帮你买了一双，谢谢爷爷。你会给手艺人点赞吗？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